好，那我们来介绍一下第一个工具，文字的工具。好，那既然是谈到设计，那这个部分来讲，你文字的工具可能就是需要做选择。好，那我先介绍一下什么东西是属于文字的部分。好，像你现在看到的简讯服务啦，好，或者是你有一些你可以用手，像蒙恬笔可以手写辨识的这样子的一个部分。好，然后那你会看到，就是我们在储存这个电脑的东西，一定是用2进位0跟1的部分，那它就会有所谓的内码。好，那储存的大小你大概也可以看过，有 KB 啦、MB 啦、Gigabyte 等等。好，那常见的编码的这个部分是我要稍微说一下。好，那有一种叫做 ASCII code， 这个是美国标准资讯交换码，这个就是 Excel 常看到的码，编码的方式，这是它内建的。好，那另外你会看到繁体中文就 Big Five， 好，那 GB 就是简体中文的部分。好，那另外还有一个编码叫做 Unicode， 叫万国码。好，那这两个 ASCII code 跟 Unicode 有什么不一样？好，那我举一个例子来看一下。我不知道你有没有碰过这样子的一个状况，有的时候我们在网络上下载 Excel 的资料，特别是 CSV 的格式的档案，这个是所谓的文字档，你可以用 Excel 去把它打开。可是打开了以后，你会看到像这样子的乱码。好，不是资料坏掉，像这个井字号是因为栏位不够宽，所以没有问题。好，数字、英文都不会有问题，有问题的就是在这边中文的部分。好，这是常见的部分。那到底发生什么事？好，那每一个都要进去改，那个很痛苦的。好，所以它是不是在里面？像这个部分就是中文，好，我也看不懂这个里面是什么。那你可以试试看。当你碰到这样子的问题的时候，好，不是档案坏掉，好，那你重新下载也没有用，还是一样，它是编码不同。所以你可以回来看一下，如果乱码的时候，我应该要怎么办？好，那第一个就是你可以用附属应用程式里面有一个叫记事本的功能，你去把这个 CSV 的档案打开。打开了以后，你可能在里面是空的哈，所以你要怎么样去找到这个档案？你就在这里按所有档案，要不然它的内建是 TXT， 除非你的副档名是 TXT 的部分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我用记事本好去把它做另存新档的动作。存的时候，你只要做一个把这边的编码选择是 ASCII code 的方式，你再存，把它盖过去，把这个档案盖过去，好，然后你再用 Excel 去把它打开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我们来练习一下，这边刚好有一个练习档。好，是我刚好在抓资料的时候会碰到类似像这样子的一个状况，所以我在这边如果我要下载，好，那这里就是我的 CSV， 我就直接下载档案，点开以后，你就发现这里是乱码，乱码怎么办？跳出去，我现在用记事本去开启。好，记事本在哪里？这个我先不要。记事本在你的附属应用程式，你从这边开始找你 Windows。好，有一个叫附属应用程式里面去找有一个叫做记事本。如果这个你常常要放在你这边可以用，好，你这边可以把它取消钉选，或者是你直接按滑鼠的右键钉选到开始，你的画面就会有，你下次就不用再找一次了。或者是你开启了之后，好，你把它钉到这个，钉到你的工作列，钉选到工作列，你下次在这里就可以看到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就还蛮方便的。来，既然再来就是开启旧档，用记事本开启，找不到对不对？这里因为是 TXT 的副档名，我就按所有档案，点选你刚才的这个我不要，开启，你就会看到它是正常的。好，所以这里就有中文嘛。好，所以在这里来储存档案，或者你就另存为这边选择 ASCII code， 然后进行存档，同一个档名存下去，取代它。好，然后我现在再回到档案里面，这还是我的 CSV 的档案，你再点一次，出来就是正常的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你在做这个文字档这个 code 去转换的这样一个练习，你自己可以试试看。好，那再来就是我们刚刚讲的，你的文字要有设计。好，所以你的字形、字体大小、颜色要适当。那我现在用的是 PowerPoint 的这个来做
举例，好 ，Office 都很像。所以什么叫做懒人字形？新细明体、标楷体，这是中文的 ，Time New Roman 是英文的字体，这是它预设的。好，所以这个是完全没有经过设计。如果你的海报就直接用这样子的去做设计，那就不是太好看了。好，那你就浪费了你设计的内容写得这么的好，那你因为视觉效果不好的时候，那就会被扣分啦，应该这样讲。好，所以你实务上面在做，我们将来都可能在工作上需要设计一些海报，或者是你要去教一些做一些投影片等等之类。好，你要呈现你的这个简报的内容，好，你的画面这样子的东西，那麻烦你多花1分钟的时间去做字型、字体大小、颜色的设计。好，所以千万记得，你如果是做设计的这样子的东西，不要直接用懒人字型。好，再来就是你的可能有一些同学会用到这个所谓的文字艺术师、数学士，或者是有一些特殊的符号。那在插入的地方，好，然后这边就会有文字艺术师，方程式就是你的数学士，符号就是我现在会用的一些有的没的。好，这是文字艺术师，方程式跟符号，这个是你的数学士。好，那符号的部分像这样子，好，这是我们在简报里面常常会用到的。好，所以这个部分来讲，好，我也操作一下好了。好，我点开我的画面，好，那我就直接在这边做。来，我例如说，我想要一个，假如说我这边要做设计，那么我在这里，你可以找一下在哪里。其实我都没有在背这些东西。好，常用的地方如果没有插入，找找看。那在这里会有文字艺术师，好，那看看你要用哪一种的字型，在这边加入你的文字，好，测试，这个就是你的设计。那当然，这个例如说你做一张海报也是，好，那你可以去换，好，或者是你要有其他的。这个清除也可以，就回来原来的，它就变成是一个文字。好，所以在这个部分你可以透过这个来试试看。好，然后呢，这里会有一些所谓的文字效果。好，例如说，有的时候我们会做，对不对？就是那个海报的那个部分会有一些这个设计的装饰的这样部分。好，那它这边就会有文字效果可以让你做。那或者是你要做一些立体的转换啦、光晕等等，这些你可以自己玩玩看，没关系。好。那我再来做插入的部分，好，那这边我要先做文字方块在这里，然后插入你的方程式或符号，这里就是你常用的方程式。好，如果这个你还想改，在这边，例如我后面要改成好分数的部分，在这边设计分数的部分。好，那这边就有分数的部分，分子、分母，好，或者是其实这里你大概你能用到的积分啦，好，括号啦，然后那个什么上标啦等等，你看到的矩阵，好，等等 limit 这个极限，通通都在里面了，上下标根号，好，所以你可以从这边去找。如果你要找希腊字，这里也有，这里是基本数学，希腊字母，阿尔法、贝塔、伽马。好，德尔塔、epsilon 什么等等之类，你现在应该对这个东西很熟悉了。好，因为病毒就是用这个来命名的希腊字母。好，所以这边是基本数学的功能。那另外，如果我现在要一些这个插入我的符号，那这边来讲，你要标示1、2、3，第一步、第二步、第三步啦，或者是说你要有其他的等等之类，你就可以在里面找。好，有一些特殊符号的这样子的一个部分。所以这个是我们在讲这个刚好可以做这个文字部分的说明。好，那有关文字的部分，好，那这边我们要介绍一个电子化的文件。大家都知道现在要数位化嘛，好，所以这些东西档案也都需要长期保存。那还要除了这个电子化比较容易长期保存之外，它的安全还有限制，什么人可以看到这些东西？在交换或传递中间应该要怎么做？然后它的可惜性还有正确度。好，什么东西能被改，什么东西不能被改？那这边介绍2种格式，一个是所谓的 PDF 档，一个是所谓的 ODF 档。
好，我不知道你有没有 PDF， 你大概都已经 OK 了。就是我们平常就是在做 Adobe， 它在1996年它就会有一个 PDF 档的格式。好，那你在现在的 Office 里面，你另存新档里面都可以找到 PDF。好 ，PDF 就是你人家只能看不能编辑。不过现在已经有很多 PDF 可以去转 Word， 好，这样子的一个功能，你可以透过 Google 的方式去做，就可以做到了。好，那 PDF 的好处就是你在做排版，因为我们在家里用 Office 的时候，可能我家的是2016，你家2013或者2010，好，版本不同，有的时候你打开档案的时候，它的这个排版全部都跑掉，所以这个时候如果你不想就是因为这样子的问题，你传给对方的时候，他也不需要改了，好，那你就可以用 PDF 档去做传递。好，像特别常常我们是要填表格这个部分，好，因为你版本不同，表格跑掉，你要重新排版，那个超浪费时间的啊，而且你排出来也可能不是原来的那个档，所以它就是用 PDF 的格式去做这个东西，你就不用改了。好，所以在这边的话，这个 PDF 是我们常见的。好，那你要列印的时候，你也可以，就是你要用到印表机上面来讲，你要省纸张，你就可以用多页列印的方式 ，Word 也可以。好，所以在这个部分来讲，这个是PDF 档可稀释的文件 Portable。好，那另外有一种是开放式，所谓的 ODF， 好 ，Open 的这个部分。那这个是现在来讲的时候，它是一个免费的一个软体。好，在这个长期存取的时候，它不会受到技术跟法律上面障碍，就是一个全部国际通用的这样子的一个格式。好，所以这些有一些像公家机关来讲，政府单位的部分，他们常常就是用 ODF 作为正式文件的，就是公文，现在不是都有电子公文，类似像这样子。好，它的一个标准就是用一个 ODF 的格式来做。好，所以这个是在就是在我们在看这个文字应用的时候，大概介绍的部分。